我最近比错啊。挡不住的暴风雪。这艘船没有克服不了的海浪。跑快一点。我的手牌太多了。
要机密情报。闻起来有早餐的味道。哼，闻起来有早餐的味道。我不能待在这里，宝库不能需要我。Yeah.
拔牙棒棒棍。我想要赶紧读这册。我想要赶紧读这册。我最喜欢认真读书。报道，你最好跑快点。为了联盟和我的家人，灾祸会降临在那些反抗我的人身上。真的，其实没那么重。我要好好给你教训。